喂，老公，你说什么？今天晚上又不回来了？行，我知道了。哎呀，宝宝，你爸爸又不回来了，看会电视。是不是有话嘞？冷静，冷静。哎呀，好饿呀！我点一份外卖吧。喂，我点一份外你卖。好，这里是报警中心，请问有什么能帮助你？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现在的地址是凤凰小镇1单元2号03房间。请问发生什么事了？我好饿呀，你抓紧时间给我送过来吧。不好意思，女士，我们这里是110报警电话，你知道吗？啊，知道，知道。女士，你是不是有什么事情不方便说话呀？是的，是的。好的，好的，你稍等，我们马上就到。好，谢谢啊。把家里的值钱的东西都给我拿出来，快点。好的，大哥，我现在就去给你拿，你别伤害我。快点，别耍花样，快点。好，好，好，大哥，你别急，我现在就给你拿。该，你是不是遇到什么困难了吗？住这么好的房子，就这么点钱。哎，那个充电宝不错。啊，这个充电宝是我刚买的，大哥，你要是需要，这个也送给你。谁呀？哦，可能是我叫的外卖到了。你别动啊，我去给你取。谁呀？快点开门！110。